好久不见，今天很兴奋要跟你们分享的是 Amuse， 它算是蛮新的一个品牌，在韩国成立大概一年多左右的时间。然后一刚开始，他们家的代言人是 Jessica， 就是少女时代的 Jessica。然后我会注意到这个品牌是孔孝真有一次在节目上面拿他的气垫补妆的时候，我就突然很想要知道说哦，他用什么气垫这样子。后来才发现他是 Amuse 新的代言人。我买了一些品项，然后等一下去做试色跟分享它的质感跟妆效。品项总共是有五项，有两种底妆，然后一个打亮棒，还有四支不同的镜面唇釉的颜色跟你们分享。好，那就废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吧。底妆这次我一样是买两种，一种是气垫，然后一种是双效粉底，就是一头是粉底，然后另外一头的话它是遮瑕的作用。粉底的话，它虽然一头会写是遮瑕，一头是粉底液，但其实我用下来，我觉得遮瑕这一头它也可以当粉底液，它的妆效我觉得会比粉底液这一边还要再更遮，服帖度也很好。这罐的话带出去玩或者是自己用，它就会有两种的妆感，所以我觉得这个我还蛮喜欢的。而且包装的话，我觉得他们家的底妆气质还蛮好的，就是我觉得小众彩妆他们的包装都做得还蛮有气质的，所以这个我还蛮喜欢的。遮瑕这边它是用透明的圈圈，然后粉底液这边是用实的黑点点去做区别。我是买01号色，然后粉底液这一头的话就是比较一般的这种塑胶感的透明头。遮瑕这一头的话，它其实遮瑕的头还蛮大的，所以我觉得它也是可以当底妆用。说真的，它直接遮眼下是不够的，所以它比较适合拿来做局部的加强，例如说唇周。气垫的话全部都是杏色的包装，然后蛮简单的，给你们看里面，还蛮可爱的。它有写 Cream or Foundation， 就是它这个就是奶油妆感的，就是我最喜欢的那一种。然后这种我通常比较少会撕下来，因为气垫只要这边撕下来之后，这边用久了就会油油的，看起来就是会脏脏的。它这个是可以选择买单蕊跟双蕊的，那因为我没有用过，所以我这个都是先买单蕊的。打开来的地方就是气垫沾取的地方，有点像丝袜的那种感觉，跟一般的气垫孔不太一样。这次的话一样，我一边上一种的底妆试试看。我这边的话就是上粉底液，然后这边的话就上气垫给你们看。那我先上粉底液的，它是比较稠的这一种，就是也是算奶油妆感。他们家的底妆主打好像都是奶油，我看他们官网上面写他们就是会一直主打是奶油底妆这样子。我先用手试试看，通常这样子先打均匀比较适合用刷具或者是海绵，就是湿海绵打底妆才会漂亮。如果这样子直接用手推的话，很容易底妆会蛮厚的，而且很容易会推不匀。然后记得海绵都是一定要沾湿到有弹性，然后不能有水滴下来，这样才是刚刚好可以用的。然后我会先从里面开始，慢慢的用点拍的，通常我大面积会先打均匀在脸上，然后眼下这边处理的话就是要不要太靠近眼睛，把边界推薄，眼周这边才比较不容易会卡粉。在脸上的感觉还蛮舒服的，就是它是比较薄一点，亲肤性蛮高的，然后它光泽度也很漂亮，然后遮瑕度比想象中的还要好。我以为这种包装看起来就是那种比较像防晒的那一种的那种遮瑕度，但是我觉得它遮瑕度还算 OK， 这样是一层，还蛮漂亮的。它的光泽度就是不会有一种很厚的感觉，我觉得它遮瑕的质地没有很厚，所以
你可以打这一大块薄薄的。它的遮瑕用手推，我觉得就很漂亮，就是把它哒哒哒哒这样子拍进去就可以了。它的光泽非常漂亮，然后不完全不会有卡粉的问题。现在的话，这边是上粉底，然后这边我要开始上气垫。你看一下它的妆感，我觉得上出来的质地应该都很像，只是使用方式不一样，跟粉底液它有多一个遮瑕，所以就是我们先来看一下，它压轻轻一下就是满满的。就是蛮均匀的，我觉得它沾上去的粉扑沾粉会蛮均匀的，就是轻轻压它就是沾得非常的均匀。那气垫的话一样，我们就是先从中间这边慢慢的往外面拍，因为你中间这边沾的第一下一定都是最多的，所以我们先从中间这边开始慢慢的往外，这边一样。我刚刚就是真的是轻轻压一下而已。它一样是这种奶油妆感，所以这个应该就是专门给干肌的人使用。其实大致上来讲，我觉得两边差不多。然后气垫这边是比较，气垫这边的粉感会比较再更低一点。夏天干肌的话，我觉得是粉底液会比较好，就是这一面。但如果是冬天干肌使用的话，我觉得气垫会比较好，因为很明显它的透度跟滋润度比较高。然后粉底液的话，它的遮瑕度会比较好。就是之前有用一些气垫，它是你知道它很有光泽，可是它上在脸上就是会有一种闷闷的感觉。可是这个不会，我觉得他们家的底妆亲肤性都还蛮高的，就是在脸上还蛮舒服的。因为我的皮肤算是比较薄，所以我的皮肤如果有点重量在脸上，就是那个粉感比较重的话，皮肤还蛮明显，就是会有那种厚厚的质感。因为我的皮肤比较薄，所以我比较适合拍上去质感比较薄的粉底跟底妆。这次买底妆的时候，双效粉底的时候，他们有做一个活动，是送他们的打亮，就是打亮膏、亮彩膏。然后我原本是想要买二号，就是二号比较像珍珠光，就是在皮肤上面它的自然感跟透度会比较漂亮。但它这次是送一号，然后我就想说，那我就先用用看，好用的话我再买二号。这是打亮膏的包装，然后外面有一个不完整，就是缺一角的星星，还蛮可爱的。然后打开来是这样子，然后拿出来，这边有他们的 logo， 然后另外一边的话有这个小符号，就是星星加水感 的意思。然后里面顾名思义就是有亮粉跟很水的膏体，这样子是粉红色的，这比较适合画新娘或者是比较粉嫩的妆的时候可以用，或者是你那天的妆是比较粉嫩的。但是我觉得好险它是送的，因为它我上给你们看它的光泽， 我先不推开，你可以看它的光泽。然后另外一边我会用手，我那天用了之后，其实会当下会觉得好险还是送的，我不会再买第二个颜色了，因为它的膏体非常的比较偏厚，有一点像护唇膏的质地，所以在脸上的话，我会觉得有点黏黏的，因为它没有一种附着力。然后这个它里面的颜色是有一点点粉，然后有一点点紫，然后你推开来是这样子。我觉得是我今天的底妆太有光泽了，然后你加上这个你就会觉得有点没有感觉。但它的光泽其实还蛮漂亮，但是我觉得它的替代品还是会有，就是这个我觉得可有可无这样子。但它送的我觉得就是蒙盈这样子。再来我买他们家的腮红液，
他们家有出非常多的颜色，这个山红的颜色是比较裸橘色的那种感觉，包装还蛮可爱的。这边是可以让你透视看到它原本里面腮红衣的颜色跟包装是一样的，它里面的头还蛮可爱的，小小的细节在里面，面其实是一个小星星，偏白或者是中间肤色都可以，这样这种感觉的比较温柔，然后还蛮实用的，不会太粉，然后还有一点点的香味，有点果香。我比较习惯会沾在手上，确定自己要的量之后，我会把它抹均匀，然后再上，会比较漂亮，比较不会一条一条的，就是量太多你也不知道怎么办，因为你再推你底妆就推掉了。然后这种颜色你就可以打大面积，看起来就会比较自然。另外一边就是用刚刚抹掉的，你可以先打一个圆，然后再慢慢的打出去。我来定一下妆，然后等一下就来试唇彩。今天用 Pony Effect 的蜜粉，因为上次用罗拉蜜粉，它的底妆我觉得出油之后会比较漂亮。罗拉它的持妆度太好了，整天的底妆都很完整。但如果你是喜欢自然一点的话，我觉得 Pony Effect 的这个蜜粉就是会比较自然，然后它自然出油之后光泽会跑出来，然后也会很漂亮，所以要看你自己喜欢的妆效是什么。这样子就是它不会有一层很厚重的感觉，我就会蛮喜欢的。今天一定都会上到，因为夏天很热，然后你流汗的话这边就是会很黏腻的感觉，所以我都会上下来一点点这边，再加上你等一下上修容的话，你这边也比较不容易会有结块或者是分层的感觉，你的渐层感还是会做得出来，所以就是这是上妆一点点小细节。我刚刚用这盘加了一点眼妆，然后等一下就是可以来试唇彩，这样子看起来比例会比较好。这样今天唇彩他们出了8个颜色，然后我选了4款我比较有兴趣的颜色。镜面的话顾名思义就是水感的，然后我后来才发现它是有留色度的那种唇釉，这是他们的主打色。然后你可以微微看出来它的包装跟其他质不太一样，它是白色透明的，其他都是带有一点点土色透明的感觉。我先试1号，然后它擦起来是有一点葡萄柚的味道。好，那今天 Amus 的东西我分享了5个品项，结论是今天 Amus 的东西大部分我都是喜欢的，尤其是底妆，我觉得它的保湿度跟修饰度
跟光泽度对我来讲都是刚刚好的。在奶油肌或者是奶油底妆这方面，我觉得它算是我还蛮喜欢，就是我会持续用下去的东西。然后量才高，我可能就不会再买2号珍珠光的，因为我觉得色但是有别的替代品这样，但如果有送的话你们也可以用用看，就是三红一我觉得这个颜色可以买，这个颜色我觉得它还蛮好上手的，然后他们家的质地不会太就是不会太油，然后它也不会太干，就是它还蛮刚好的。如果是新手想要尝试用膏类的腮红的话，这个我觉得没有什么问题。镜面纯粹的话，我是买1号、5号、6号跟7号。1号是有一点比较亮珊瑚的感觉，比较适合夏天。然后5号的话，它是比较带有裸橘色的感觉的妆感，所以比较淡妆的时候，我可能就是会用5号。然后6号的话，它就是有一点无花，就是晒干的无花果的颜色。然后7号的话，它是带有一点点土色的红色，就是我嘴巴上面这个颜色。它上起来嘴巴不太黏，然后它会有一种油类的护唇膏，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擦过，它有一点像那种感觉，所以它这个镜面唇釉它不是那种比较黏的，它是比较油性的，所以上在嘴巴上面不会有那种卡纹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还 OK 这部分。然后上起来持久度，我觉得对我来讲，因为我很害怕用那一种就是染色非常严重，就是你是完全擦不掉的那种，我也很害怕。然后这种比较中间一点的，我觉得对我来讲刚刚好，就是你可能吃东西它会掉一点点，但是它会有一点点底色在下面，这种我是可以接受的，因为太黏或者是太附着力太好的东西，我好像本身会有点害怕，无论是底妆或者是唇妆，所以这个他们家的镜面唇釉材质对我来讲，对我的需求来讲是刚刚好的。你要它非常持久的话，我觉得这个就还，他们家的就还好，没有到非常持久。可是这个对我来讲，短暂性，例如说大概四个小时，我觉得差不多。就是如果再加上吃东西喝东西的话，所以这次买的东西总结就是还算蛮满意的。然后我真的觉得他们家的底妆我很喜欢，像上次韩国买的那个底妆，像是郑轩墨的话，我觉得他们家的底妆会比 Amuse 还要再更厚一点点，它的质地，然后他们家的质地就是 Amuse 的质地就是会再薄一点点，所以你可以去区分说你自己的肤质会比较适合哪一种的质地跟妆感，然后目前这两者比起来，我觉得 Amuse 我会比较喜欢在夏天。不知道这次的分享你们比较喜欢哪一个品项，跟你们对哪个颜色比较有兴趣，因为我还蛮好奇大家会对哪个颜色比较有兴趣的。然后嘴巴这个颜色是7号色。好，那希望今天的分享你们会喜欢，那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